今天有一个老师傅来找胡师傅修一个壶。胡师傅，哎，刚才这个壶出了什么问题？这壶在这个中间出了一眼儿，是吧？哦。给他换一个壶底。这壶底呢，一般咱换的是18块钱，咱收他13块钱上万。这留的还真不多呢，胡师傅。这下雨天人家这么大年龄来找咱，俺多少的挣点就行呗，还是。你这啥时候修？咱等会儿就给修。哦，行。他这个壶可真不小，这壶在我们农村就是一般用的很多，就是烧柴火放在那个柴火炉子上用的多，所以说它就下面发黑。不小气小锅这个壶，这壶确实不小。这壶的碱，这边的水它有碱不少，咱那个换底的时候给修一下，把这个碱给处理一下。你看平常咱们在家里不好处理这个碱之类的。这老人家这么远来，咱得试下水。行，给这位老人家换的壶底咱给完成。